医师好辣，介绍七位帅哥美女。好辣医师团，病菌霉菌无所不在，你知道这些菌有可能会要你命吗？今天好辣医师团要来告诉你该如何避免病菌悄悄夺走你的性命哦。三位蚁人又被哪些病菌缠身呢？细菌、病毒看不到摸不到，但你知道这些看不到的病毒细菌侵入你身体的时候，后果会让你意想不到，病毒来势汹汹，入侵身体要你命哦啊！冬天大家最害怕的叫流感，对，大家都去打流感疫苗哈。那我就这样讲，我前年哈碰到一个案例，那个案例哈是先来的时候，那时候来我诊间哈，那先生来的时候已经很累，然后在发高烧，那他太太陪他来，他太太非常愧疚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太太先得到流感。他太太大概一个礼拜前那个整个全身酸痛啊，然后后来去诊所快筛哦 A 型流感，那也开了口服抗病毒药物，然后就回去治疗。可是再过几天之后就换先生了啊，他先生应该当然是被太太传染。那先生去他公司附近的那个诊所也做了快筛，可是是阴性的，那所以那个诊所并没有给他那个抗流感的药物，所以他就当作一般感冒，然后就吃。可是症状不对，就是越来越不舒服，小便黄啊，很累，然后高烧不退。然后那时候那个他讲高烧不退应该是水不够，所以他就多喝很多水。那很多水之后哇，大量呕吐啊，整个人非常非常不舒服，然后发高烧就送到我的门诊来。那我门诊一看，我们医生只要看到那种来好累好累又发高烧的，我心里想是败血症哦，赶快叫他去急诊室。那到急诊室一看，他白血球不高，我那时候很担心他有什么肺炎啊或者什么，可是他的那个尿毒指数好高，他的肌酸酐高达5，正常我们健保局可以洗肾，那个叫尿毒子到8就可以洗肾，他已经高到5了，这表示他是一个严重的影响到肾功能。后来这种当然要赶快，这叫急性肾衰竭，赶快收住院。那收住院你发现他的小便里面那个血尿蛋白尿都很多，因为那个肾脏受影响嘛，那我们开始打点，打完之后他那个肾功能没有上升，还一直下降一直下降，最后就只好洗肾。洗肾啊，感冒造成洗肾，他那个是急性肾衰竭、急性肾伤害的。那洗肾大概洗，因为他肾功能受损的时候，很多那些电解质啊、尿毒啊，那个很高很高，对他身体反而不好。所以我们先暂时洗肾。可是你中间不是帮他治疗踩刹车的，他还持续在进行。对，主要多凶猛，不是说踩刹车就了。那后来洗，他总共洗了一个礼拜，大概洗3次左右啊尿。其实他后来那个流感有控制住之后，他的肾功能就慢慢恢复。这种叫急性肾伤害造成的这种。暂时性的洗肾是有可能就后来就不用洗肾。那另外一个我在想，另外一个比较严重并发症是我那时候当住院医师的时候，那时候有一个年轻的阿兵哥，他刚开始他在部队的时候，那时候牙齿痛，那牙齿痛的时候去看那个军医，然后医官就开了一些止痛消炎药给他，那可是没有好，而且越来越不舒服，越来越不舒服。那后来一个老士官长看他说啊，你这个猪头皮啊，老一辈的人知道那个猪头皮是什么吧，就是那个腮腺炎。对，小时候我们那时候还没有在打疫苗的时候，很多大家都会得到腮腺炎啊，就这样肿的跟猪头一样，所以大家叫猪头皮。那腮腺炎其实老一辈的那个阿公阿嬷一看就知道，那个腮腺炎只要得到一次大概就终身名。那我们现在都有在打那个 MMR 疫苗嘛，什么麻疹、德国麻疹、腮腺炎，那大概就年轻人就很少看到这个疾病，因为都有疫苗。腮腺炎那个你用一般的那个，当然它症状治疗如果说免疫力够就过去，可是他怕一个并发症。后来为什么他收住？因为他睾丸开始疼痛，睾丸疼痛之后，后来送到那个医院一看，他是一个还蛮严重，影响到那个叫睾丸跟副睾都发炎。那最后有一颗睾丸事实上是萎缩掉的。对，那个这种如果说同时侵犯双侧的睾丸，有可能会造成男生就不孕哦。所以这个当然这个疾病我在想是已经在台湾，因为已经开始施打疫苗之后，这比例就非常非常下降。这所以病毒的疾病，我刚刚讲一个是造成洗肾。一个造成那个一个睾丸萎缩是有可能非常严重的并发症哦。病毒哦，到目前为止大概500多种，不过在医学上来讲，我们并没有很好的药物能够直接治疗这个病毒的疾病。我们有很好的抗生素，各类的细菌我们都可以把它杀死，但是病毒其实目前是没有。那病毒有时候来得很凶，常常我们第一道免疫的防线如果能够抵抗不住的话呢，可能这个就会造成生命的危险了。2-3个礼拜前我就碰到一个50岁的一个男性，他跑到高雄去旅游回来之后呢，其实都还好，可是隔了4-5天就开始发烧。那你知道那个轻微发烧没有什么了不起，大家感冒常常有的看了1次2次，怎么还在烧，然后开始皮肤开始出疹子了，然后开始出了出血点呢，就赶快跑到医院来一验，
白血球1900，我们知道我们正常大概是4000到10000，啊，1900，血小板只有80000，我们正常大概150000以上，嗯，那就知道，那我们就讲说，哎，这个根本就是登革热，赶快一验，果然就是登革热，好，那当然它在我们的治疗过程中就好了，可是这种治疗都是我们要靠症状治疗，就是说你有什么问题，我们就处理什么问题，我们没办法直接针对这个疾病本身。我也碰过这个比较少见的叫巨大细胞病毒，其实很多人得了它就是很简单，像感冒一样，就2-3天就好了。但是你如果运气不好，得到以后呢，它在你身上继续繁殖，然后会顺着血流跑到你的肝脏，破坏你的肝脏，然后你就继续发烧。那通常到这种情况哦，我们常常是可能在医学上住院查了2个礼拜都还没查出来，最后终于开始做一些什么肝脏切片啊什么，还证明是的。那这种有时候很严重，到病人就会死亡哦。那至于另外一个比较常见的病，像这个带状疱疹这类的，带状疱疹哦，其实你第一次得的不叫带状疱疹，第一次得叫做水痘。哦，得过以后呢，这个病毒啊没有离开你，就到你身上找一个神经住下来，在那边睡觉。有一天你可能熬夜熬太多了，或者是有其他的疾病造成你免疫力差了，它就跑出来。它停在哪个神经节，就从哪个神经节出来。那一般来讲，大概每一个人大概一辈子得一次就差不多了。那我也碰到一个病人，他60几岁，本来是腰痛被扭到了嘛，没什么问题，哎，怎么看着都不好，然后越来越痛，等到他开始长水泡的时候，那个所有的医生一看就说啊，带状疱疹，啊，这个很容易的。但是我那个病人比较倒霉啊，是长到肛门那边去了，结果过两天发现说大小便都失控了，那一直治疗到了大概1个多月左右才完全恢复，所以即使是病毒的感染，它也可以造成很严重的后果。那它是因为很没有及早就医，对不对？应该拖了一次时间。对。还有再次就是你的抵抗力到底够不够？如果抵抗力很弱的，它可能蔓延会比较快一点，对，恢复的比较慢一点。应该是这样讲。我刚听到这个非常熟悉的疱疹这两个词，我一定要说，我第一次得疱疹的时候是高中的时候，可是那时候我很紧张，因为那时候我没有交男朋友，然后呢，有一天莫名其妙嘴巴这里就肿起来，就是很像水泡这样子的东西，可是因为有碍于那时候我是学校的校花，所以呢我就不敢去学校上学，因为我整个嘴巴整个肿起来，肿得很大，我就跟我妈讲说我不敢去上学，整个肿跟香肠嘴一样，而且又很痒，然后我就去看医生，医生说那个就是唇部疱疹。我从高一开始得了一次唇部疱疹之后陆陆续续只要考试熬夜压力大，然后就全部长在嘴唇上，很奇怪。然后一直到我现在，只要是反正就是工作一多，我就开始有痒痒的，我就知道唇部疱疹来了。那我抹药吃什么维他命 C 啊，一些就是补充营养东西，它就会消下去。所以它一辈子都会跟着我嘛。您刚刚提的那个叫做单唇疱疹，跟杨医师讲的刚刚带状疱疹不太一样。单唇疱疹它一旦发作过一次，就会藏在神经节里。一旦强在神经节，就每当你免疫力下降，他就跑出来作乱。那这样以后他会不会传染给男朋友？第一次亲密接触的时候有可能。接吻会吗？接吻就是如果当时男方的抵抗力比较差，或者是当时他有一些细微的小伤口，就有可能。对，黏膜处也很有可能会比较容易得到。所以我们就不要猜了嘛，看对方有没有疱疹就好。疱疹通常大部分就比较不会有致命的危险，可是带状疱疹真的会有，就像刚刚杨医师说的大小便会失禁。那我也有一个我自己的案例，是一个70-80岁的阿嬷，她是长在眼睛的带状疱疹。那一开始因为很轻微，只有几颗水泡，所以我们在门诊开了口服特效药。带状疱疹是少数的特效药的病毒，对。那我们给她特效药就让她回家，就隔不到2天，她就开始胡言乱语，然后没有办法对答。就我们发现他送来门诊的时候，他的病毒已经跑到他的脑部，造成脑炎，所以他后来就昏迷了整整1个月。还好家属有及早发现，所以我们那时候就会诊感染科，还有神经内科，整整治疗了1个月，在加护病房里面。对，然后后来才把他救起来。光哥，我去年这边就是有长在唱，对，就后来有医师说是带状疱疹，是，可是你那个不是撞到的吗？不是，其实不是，就一颗一直，我看你好像1个月，撞到的是这边是额头，那这边眉毛间这边有一个带状疱疹，我知道，然后是及早发现，而且那个时候可能
抵抗力也比稍微好，因为工作也压力大，因为唱歌跳舞，你们压力大，就一直都没好嘛。对，他现在就是有一小块呢，然后那边的皮肤也就变成平平滑滑的，然后没有毛细孔，所以眉毛长不太出来。所以长在哪里没有办法选，是不是？就以后有可能再没有办法选。但是通常是长在生殖器周围以及眼周会比较危险。对，所以长在这些部位一定要及早。我长过肚脐旁边的，因为那个我觉得好像被蚊子咬。因为在那时候录百战百战下水起来就痒，一直抓，我觉得是蚊虫过敏，对，也没有注意它，过两天怎么火越来越痒，过第三天第四天越拉越长，哦，痛到不行，后来还是打针吃药了，就是所谓的带状疱疹，在神经里，没错，所以疱疹是会痛的，是不是？很痛啊，很痛啊。如果在眼睛周围，我再补充一下，在眼睛周围要。再给眼科医师再看一下，因为有可能会影响到角膜。那万一他这个带状疱疹长到角膜的话，有可能造成角膜溃疡，造成永久的失明。当然失明是没办法恢复的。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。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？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